男人怎么也没想到，自己有一天竟会遇到金色的史莱姆。而在用杀虫剂将他喷死以后，他竟然报了一张稀有的侍从卡片，种族是奇怪的女武神。由于这个种族，他连听都没听过，于是他当即就打开手机进行搜索。但结果却是官方资料库都找不到符合的信息。不过对方类似天使的长相，私下里他却听别人讲过。这种卡片一张就价值十个亿。那么要钱还是要实力？男主毫不犹豫就选择了后者。要知道他来到迷宫都已经两年了，可到现在他也只能打过史莱姆，并且还得靠杀虫剂这种高科技。如此窝囊的生活，他已经受够了。只是没想到等他召唤过以后，动静却完全出乎了他的想象。等回过神时，面前已经出现了一个巨大的虚影，伸出双手便拥抱住了他。不过雷声大雨点小的事，等动静平息后，面前却再也没有一个人影，就好像无事发生一样。但也是这时，男主
让男主的梦破碎了。这么小的萝莉对他能有什么帮助？再见了他的食欲，但没等他懊恼多久，希尔却忽然告诉他旁边有史莱姆的气息，紧接着二话不说拉着他就跑。而很快也正如希尔所说，确实有一只史莱姆就在附近。男主本来想用杀虫剂直接喷死，但转念一想，他却突然想让希尔试试，看他能不能击杀这只史莱姆。而此言一出后，希尔不但没有犹豫，反而还跃跃欲试了起来。只见他秀眉一皱。男主懵逼了，也是这时他才注意到对方的战力竟是170，足足是他的17倍，于是这也让他的称呼顿时就变了。ご主人様。何でしょうか、シルフィー様。男主本来还不理解这是什么情况，但见对方似乎有意无意地一直看身后的魔盒，于是他也瞬间明白了一切，那便是他想通过吃魔盒得到补充。大腿的请求男主自然不会拒绝，而在满足了他以后，果然希尔也恢复了精神，还一并告诉他又发现了史莱姆的气息。只是这次男主却不打算傻傻跟着他跑了，既然能感应到史莱姆，那么由自己来杀就够了，击杀一个史莱姆才掉一个魔盒，而他使用一次魔法就需要一个，这不相当于白干吗？于是很快男主也决定按着自己的想法来，由希尔去发现史莱姆，而他则通过自己去击杀。不得不说，这让他的效率提升了10倍也不止。平常他一天也只能找到2-3只，但就这么一会的功夫，他就喷死了几十只，而同时停滞了很久的等级也从3级上升到了4级。只是意外的是，获得史莱姆杀手的称号却是他没想到的。官方的解释是，这是精通与史莱姆对战者才会得到的称号，效果是跟史莱姆战斗时全能力提升50%，但这个效果却实在让男主感觉有些微妙，毕竟迷宫也只有第一层有史莱姆，他直接杀虫剂一喷不就完事了。但这时希尔却安慰他，光是获得这种技能就已经很了不得了，这么一说也让男主的心情好了许多。不过也是，他今天的收获就已经堪比他之前一个月的，这也让他决定今天到此为止。闻言希尔也瞬间明白男主的意思是想将他收回去，不过在得知对方很快就会再次召唤他后，于是希尔也只能乖乖听话。很快随着男主使用卡片，希尔便被他收了回去。刚才的一切让他感到很不真实，但比他感到还要不真实的还要数官方的回收员。他怎么也没想到男主一天就收集到了这么多魔盒，直接破了单日讨伐史莱姆数量的记录。不过以为男主是运气爆棚，所以他并没有在意，在给了男主15000的回收价后，很快男主也心满意足的回家。原来他生活的世界并不是异世界，而是现实世界。自从13年前迷宫便悄无声息的出现在了现实世界，打倒里面的怪物后不仅可以变强，还会获得各种稀有的能力。刚开始是官方组织队伍进行探索，但很快认为没什么大危险后，便把迷宫对外开放，限制年龄为15岁以上。而男主的两个基友则有意思，就在2年前他们其实一同探索过迷宫，并且成功抵达了第二层，但自从被那里的哥布林暴打了一顿后，两个基友便再也不敢去了，只是买治疗药水的钱就够他们喝一壶的。于是之后的2年一直是男主独自一人，同时他也再也不敢冒险去第二层了。但现在有了希尔后就不一样了，他决定要一雪前耻。第二天是星期天，于是趁此机会他也当即就来到了第二层。而果真希尔的小雷达可不是盖的，马上他就发现了一只哥布林就在附近。但就在他准备上前消灭的时候，不想男主却抢先一步，而原因便是他想克服恐惧，当然情况不妙，就要麻烦希尔使用雷击了。接着战斗也一触即发，但不出所料的是，男主破绽百出的动作让哥布林轻松就避了开来。不过好在也不是第一次交战，男主对哥布林的攻击也早有警戒，两人就这样玩起了角逐。也或许是男主升到4级的缘故，能力的提升让他更胜一筹，用蛮力将哥布林给成功顶飞后，趁此男主也抓住机会赶紧进攻。但没想到的是，布林兄却直接给他来了一招空手接白刃，不屑的就将他的棍子给扔飞了。就在这千钧一发之际，男主也想到了自己的杀虫剂，直接就熟练的向哥布林给喷了过去。而在让他的眼睛暂时失明后，趁此机会男主也再度进攻。
在如此的有惊无险下，男主才终于打倒了一只哥布林，但这对他来说却感觉就像是升华，而同时也双喜临门。仅是击杀了一只哥布林，男主就直接蹦到了五级，比起史莱姆的可怜经验值，简直是一个天一个地。而在克服了恐惧后，接下来男主也不打算那么傻了，而是让希尔上。值得一提的是，希尔还有一个是防御技能，虽然不知道防御有多强，但挡住一只哥布林却是一点也没问题。配合男主的响音棍，不费吹灰之力就可以将对方解决，但这样做效率却是太低了，还不如直接让希尔用攻击魔法来得快。他的雷击不仅对史莱姆是秒杀，对哥布林也同样如此。就这样，场景在不断重复着，不知不觉男主的等级已经来到了十级。不过除此外收获却很小，毕竟大半魔盒都被希尔给吃了，卖给回收员也只剩了四个。不过就这点也成功让男主鸟枪换炮，直接换了一把钢棍，打倒哥布林也更加容易了些。就算不用希尔攻击，他也能做到独自击杀了。如此一来便省下了不少魔盒。但就在突然击杀有一只的时候，男主的面板上却提示他获得了神之祝福的技能，上面的解释是赋予被神所爱者，升级时会有能力值上升的加成，上升率取决于神对自己的喜爱程度。可男主又哪认识什么神，唯一的可能便是旁边的女武神，也是他的爸爸。而这么一败也让希尔受不了了。但总而言之，听男主说自己很有用后，这也让他十分开心，感叹男主是他的主人真是太好了。接下来两人本想继续击杀哥布林，但没想到却遇到了一只骷髅怪。要知道第二层应该只有哥布林才对，男主的直觉告诉他这是一只稀有怪物，于是他果断就让希尔展开了铁臂。而不出所料的是，就算是强大的稀有怪也能被他挡下，男主趁着机会直接给他来了一闷棍。然而想象是美好的，结果骷髅却毫发畏缩，他连一滴血也没打掉。于是这也让男主瞬间有了决定，那便是让希尔使用攻击魔法。骷髅怪也逃不过被一击秒杀的命运，但此时男主的注意力却完全被掉落的魔盒吸引了。他还是第一次见到红色的，但没等他观察多久，这时希尔却告诉自己想吃，男主顿时就明白他又该补充了。虽然不知道这个稀不稀有，但这毕竟是希尔打倒了，于是男主也毫不犹豫交给了他，打算让他吃一顿好的。而在吃了下去后，果不其然，希尔给的答案便是比平常要好吃的多，这也让男主心里浮现了不好的预感。回去不打听不知道，当得知红色的魔盒价值200万后，这让他瞬间也傻眼了，这比他两年以来的收获都要多几十倍。不过没后悔多久，男主也振作了起来。第二天他便告诉希尔，这几天他希望自己独自一个人战斗，不过不是不要希尔了，而是因为他想去第三层，为此他希望先通过自己来收取大量魔盒，以便到时希尔的魔力不够补充，毕竟由他来击杀的话魔盒便会浪费。男主本来一开始是准备打哥布林的，但很快他就放弃了，因为以他现在的实力仍不能做到毫发无损的击杀，一天所需的治疗药水直接等于白干。于是这也让他决定挑软柿子捏，又盯上了第一层的史莱姆。果然这么一做效率也提高了不少，他不费吹灰之力就收集到了大量魔盒。但就在男主准备结束的时候，却没想到希尔竟突然告诉他附近有不寻常的气息，而当过去以后才发现这竟然是一只银色的史莱姆，显然又是一只稀有怪物。不过这家伙却很警觉，男主竟一下没将他喷死，不过好在后面有希尔压阵，很快史莱姆也悲催的被秒杀。而接着熟悉的感觉又来了，马上男主就发现对方掉落的不是魔盒，而是又是一张稀有侍从卡片，似乎可以召唤子爵级的恶魔，而能同时召唤天使和恶魔，这听起来就一定很酷。这次男主不再犹豫，而是当即就开始使用。而这次闹的动静也同样非常强烈，等火焰平息以后，一只炫酷的恶魔便出现在了男主的眼前，等待他的仍是对方的凝视，随后便向他扑了过去。但毕竟这种事已经不是第一次了，这次男主非常从容，等他再看过去时，一个俏生生的萝莉便出现在了他的眼前，他获得的侍从竟然又是一只萝莉。这么精彩的剧情又怎么能少得了临时的陪伴呢？像我平时都会在闲鱼领取优惠，闲鱼上有多种多样的省钱方式，刚好最近闲鱼有活动，而且你知道吗，闲鱼还可以这样省，快点击下方链接搜索省钱宝典，跟五亿人一起学省钱方法，同时还可以瓜分500万哦。下单之前先上闲鱼。男人怎么也没想到，意外杀死了一只银色的史莱姆后，竟然给他报了一张子爵级恶魔的侍从卡，本以为会多一个强有力的打手，可结果却是图片仅供参考，等真正召唤出时竟是一只身娇体弱的小萝莉，并且言行还特别蛮横，上来就嘲讽他看起来很笨就算了，随后还理直气壮地问他讨要一些吃的，可见此男主能给就怪了。也是这时旁边的史莱姆让他心生一计，抱着测试对方实力的想法，于是男主便让他去击杀试试，能做到那就会给他吃的。见此男主本来还眼前一亮，但很快他就开心不起来了，因为作为杀死魔物的代价，那便是魔盒要上交。虽然是刚才就说好的，但却不是一个那么简单，他的胃口非常大，就算吃完了一个也还想要。比起击杀金色史莱姆抱的女武神侍从，现在看来希尔简直不要太良心，人家出手一次才只收一个魔盒，起码能做到自给自足，男主可不想被吃破产，于是便果断忽悠露西，再打倒一只魔物就会给他魔盒。露西显然涉世未深，在勉为其难的答应后，这一次为了更好的测试他的实力，男主让他去对付更强一点的哥布林。然而不出所料的是，结果依旧是一击
秒杀，哥布林毫无反抗之力。而在化为了魔盒后，接着男主也将说好的给了露西，不知不觉间他把露西调教成了和希尔一样的收费，但露西却没发觉，而是在发现月下层的魔盒越好之后，他也当即就决定跑去第三层。虽然有些猝不及防，但这也正是男主今天的目标。在出发之前他还准备了新武器，而很快他们也发现了第三层的魔物，那就是地狱猎犬。从第三层开始便会出现复数的魔物，所以男主并不奇怪。就在他准备先射死一只时，却没想到竟射偏了，让地狱猎犬发现了他的位置。不过好在他早有准备，在对方攻来之前便让希尔展开了防御罩子，然后则是露西的主场，由他来负责进攻。え2匹倒したんだから2個くれよ。男主自然不会让他肆意妄为，而是让他再去打倒几只再给。第三层不仅有地狱猎犬，同样还有狂暴野猪。不过出乎意料的是，这次露西却没能直接秒杀，而是还留下一只残血没秒掉。好在男主早有防备，这次他总算没有射偏。然而让他怎么也没想到的是，就算是残血他也没能杀掉。而看到野猪就这么发疯的冲来，男主也不由双腿一软，但不料也是这么一软。虽然击杀后让男主的等级升到了11，但28的战斗力却让他实在开心不起。要知道直到现在为止他的两个侍从还都是一级，但不仅希尔的战斗力就有170，而且露西也有130，真是人比人气死人。不过好在侍从不会背叛他们的实力，便也是自己的实力，而从刚才为止就总是防御，这让希尔也不禁有些手痒了。可就在他用雷击将野猪秒掉后，不想意外却发生了，那就是希尔升到了2级。虽然没有掌握新技能，但战斗力却来到了190，仅11级的提升就堪比他现在的所有。而为了更好的测试希尔变强后的实力，接着男主也让他在第三层独自战斗。测试的结果是，如果他之前只能秒掉2只地狱猎犬的话，那么现在便能同时秒掉3只。而至于他的防御技能，虽然暂时看不出来有没有变强，但测试的结果却是在时间上更持久了。就在男主有些开心的时候，然而下一秒他的想法便烟消云散了。只见他才刚奖励2个魔盒给希尔吃过。聞こえない。だから聞こえないって。原来升级后威力提升的代价便是食欲也跟着变大了，这也导致男主打了整整一天的怪却只收获了2枚魔盒。长此以往别说是攒钱了，连维持生计都有点勉强，还不如重新回到第一层月史莱姆，不需要2个侍从出手，他用杀虫剂就能直接喷死，虽然利润小但却能攒到钱。对此两大侍从的反应各不相同，希尔佩服男主的想法，至于露西则完全是无语。当然男主的目光并不是如此端切，而是他想攒到钱以后去购买更强力的装备，去第四层威力更强的武器能让他有击杀魔物的能力，而防御更强的防具能让他避免遭到不测。但两者无论哪个，那就是价格太贵。至少男主现在的打算是在第一层先攒点钱。然而也就在这天，就在男主如往常一样的去虐菜时，没想到却发现了一只颜色很深的史莱姆，显然这又是一只稀有怪，想到很有可能又会爆一张侍从卡片，于是为了以防对方逃跑，男主便让希尔和露西一起联手，简直是毫无人性。但在史莱姆被消灭后，男主以为的侍从卡却并没有出现，而是一个魔法宝珠。但见此他却不禁反省，原来他听说过只要使用这种道具便会拥有魔法师才会有的能力。对此他完全没有卖掉的想法，而是打算自己使用，唯有自己够强才是真理。接着在出现了一阵光芒后，一个水球术也出现在了他的面板上。在明白自己成了一名真正的魔法师后，于是这也让男主迫不及待想去测试一下威力。测试的对象则是地狱猎犬，当然为了以防万一，他也让两大侍从在旁边压着，要是他失手的话就由露西出手消灭，而希尔则负责展开防御罩子，把谨慎发挥到了极致。而接着很快男主也开始了他的表演。果然就算有了魔法后，男主也依旧还是个废柴，保持着他那28的战斗力。这时露西也果断出手，看到他不费吹灰之力就消灭了猎犬后，男主的心情也跌到了谷底。
男人怎么也没想到，自从获得达史莱姆报的两大神级侍从后，他的人生就发生了天翻地覆的变化。本来蹉跎两年也只能在迷宫第一层原地打转，可现在却只是几天的功夫，他就一路杀到了迷宫第五层。只因无论遇到什么等级的魔物，对于两只萝莉而言都是一招鸟。但即便如此，男主本人却依旧还是个弱鸡。就在不久之前，虽然特训了几天的水球术后能让他至少可以改变下形状，但威力却没有什么起色，打到魔物身上根本没有作用。唯一值得安慰的是，如果他瞄准好的话，可以直接将第二层的哥布林给噎死。但可惜的是，前三层他现在已经完全待不下去了，因为这时他才发现自己已经好几天都没有升级了，显然是前三层的魔物已经无法给他带来经验值了，因此尽快前往第四层也是必须的。好在虽然最近经验值没有增加，但却让男主攒了不少钱，让他成功换了套新装备，这样就算遇到偷袭，两大侍从没能及时保护到他，他也同样足以自保了。比如就像剑矢向他袭来的话，正常人不是会重伤就是丧命，但这套高科技装备却不一样，可以做到让他毫发无损。除此之外，他还购买了提升魔法效果的手环，顾名思义，只要带上这个，他那弱不禁风的魔法也会得到提升。就这样，在准备好了一切后，很快男主就见到了第四层的真面目。但没想到才刚到这里，希尔就感受到了一股让人发寒的气息，能让女武神都感到危险的东西，足以说明来者的不简单。本来男主是这样想的没错，但当看到魔物的真容后，他才明白和想象中的不一样。等男主追上去时，才发现他们竟然已经来到了第五层。显然是由于太害怕蟑螂的缘故，让他们都没能意识到，不知不觉已经把第四层的蟑螂杀光了，并且还来到了第五层。不过也多亏如此，让男主不费吹灰之力就得到了大量的魔盒。本来这对露西而言就是最快乐的时间，但当意识到这是来自蟑螂的后，两女都一致选择了不吃。至此真相终于解开，并不是他们每次施展魔法都要得到补充，而是单纯只是嘴馋。在男主有了个大胆的想法时，这时希尔也发现了第五层的魔物。可当男主试图用弩将他们射死时，却没想到根本起不到作用。尝试了几发后，他便明白这里的魔物很可能免疫物理攻击，于是见此他也不费劲了，而是让露西用魔法试试。而下一秒，也正如男主所料的那样，在他强力的魔法下，就算是第五层的魔物也是一击被秒了下场。但对此男主却是既惊喜又担忧，要是反过来遇到免疫魔法的魔物怎么办？要知道两女可是只会使用魔法，但男主不知道的是，他的乌鸦嘴马上就要成真了。接着很奇怪，一路上没有再遇到魔物，也是这时希尔却停了下来，表示这里的墙有些不对劲，他从这里感受到了不寻常的魔力，具体是什么他也说不清楚。至于露西则是什么也没感觉到，男主摸了摸也是如此。但没想到希尔却非常坚定，在当即就表示交给自己后，还没等男主反应过来，他就二话不说一个核弹起手，直接一击轰开了墙壁。等烟雾散去后，一个隐藏通道也出现在了三人的面前，而这也让男主瞬间意识到，这很有可能便是传说中的隐藏迷宫，但同时有机遇也有风险。就在他让两女小心或许有什么机关时，牛逼。但这也越发让男主佩服自己有先见之明，不然就是这一剑他就已经凉了。接下来场景在不断重复着，但好在有这套装备后，一路上也算是有惊无险。很快眼前便出现了一扇古老的大门，不出所料宝藏就在里面。但男主试了试后却发现推不动，显然这是一种需要某样道具才能开门的设定。但也是这时相似的场景又发生了，没等男主反应过来，希尔便擅自行动，好在门也是真的被打开了。但出乎意料的是，在此男主却并没有发现什么华丽宝箱，而是反而先遇到了一些魔物，一只食人魔和一只巨型史莱姆。但看到战斗力只有130左右，男主也放下了，毕竟希尔的战斗力可是有190，而且露西也有130。可没想到当让两女对魔物展开攻击时，意外却发生了。男主有预料到这次相差的战斗力并不是很悬殊，因此像往常一样一招秒不太可能，但没想到魔物的血量却连一点也没有掉，就跟能免疫魔法攻击一样。不过值得庆幸的是，希尔的防御技能却依然有效，食人魔的攻击也不能破开他的防御。于是在让露西去对付史莱姆后，男主也决定亲自去对付食人魔，利用弩来进行物理攻击。而下一秒也证实了他的猜测，物理攻击可以对食人魔奏效，虽然一次只能打掉十分之一左右，但只要多来个几发，想必食人魔就会被他给耗死。只是正当男主这样想的时候，却发现他的剑用光了，毕竟之前有两大侍从在，他根本就没把这些放在心上，为了省一点钱却导致关键时刻掉链子。先不说希尔的防御罩能撑多久，更有个坏消息是史莱姆也拥有极高的魔法抗性，露西根本坚持不了多久。于是这时男主也只能死马当活马医，决定试试魔法手环的效果怎么样。但没想到就是这么一试，还真的让他赌对了，在手环的加持下水竟然变成了冰，如此一来魔法就变成了物理攻击，能确实对食人魔造成伤害。但当发现威力并不怎么样，而且以他现在的魔力只能
能再使用三次后，于是为了提升威力，男主也想到了经过特训之后他学会的改变形状，最理想的无疑是变成冰锥，而在尝试了以后，威力也果然大幅度增加，在连续使用了三发后，最终在魔力见底之前，食人魔的血条也终于被清空，而最后便只剩下了史莱姆。看到露西的处境岌岌可危，于是男主当即也前去帮忙，可由于魔力已经见底的缘故，刚学会的冰锥已经无法再使用，于是男主也告诉希尔在自己用盾牌挡的期间让他用魔法试试，毕竟史莱姆和食人魔不同，只是似乎拥有极高的魔法抗性，但可以肯定却不是完全免疫，于是说干就干。やったか。HP が落ちない。此时对男主来说是从未有过的绝境，这种强力的魔法希尔也使用不了几次，暂时撤退对他来说似乎是更好的选择，但男主却不甘心，毕竟再晚一点保不准这个隐藏迷宫就会被人发现，到时候本该属于他的东西也会被人捷足先登，于是这也让男主瞬间有了动力。这操作狗看了都摇头，但却是男主修炼了两年的绝技，甚至在原本的基础上他还自制了杀虫剂的升级版，使其拥有更强力的喷射。果不其然，在男主的努力下，史莱姆的血量也在肉眼可见的下降，就这样没过多久，史莱姆也终于坚持不住饮恨而死。但就在男主还感觉在做梦的时候，不想露西身上却突然发起了光，打开面板一看，原来是他的等级升到了二级，战斗力也上升到了143，于是这也让男主好奇自己有没有变化，而在发现一下子蹦到了15级，战斗力也上升到了52后，这也让男主十分欣喜，仅是这么多的经验值便让他至少没有白来，更别说地面还有一个红色的魔盒等待着他回收，之前小的那颗都有200万，现在的这颗只会更多，仅是食人魔就有如此收获，这也让男主期待史莱姆会掉什么，但很快他就愣住了。本来看到这把道具名叫魔剑后他还非常欣喜，但当他发现所谓的魔剑其实只是切牛排大小的小刀后，这也让他莫名其妙了起来。不过为了以防万一，最后他只卖了红色的魔盒，而男主短短期间便连闯五层，甚至还拿到了这么大的红色魔盒，这也让回收员非常震惊。而当得知男主是发现了隐藏迷宫后，他的疑惑便解开了，显然运气才是关键。但由于这个魔盒有点特殊，价值必须得专业人士做出评估后才能判断，于是在让男主回去等消息的同时，他也想知道男主要不要参加下周举办的活动。原来就在最近，官方会举行小队间挑战第七层的活动，到时奖励会非常丰厚。闻言男主毫不犹豫就答应了，奖励倒是其次，关键是他很想见识一下高手间的对战。但没想到就在当天，和他同队的人却让他有些熟悉，原来虽然不认识，但他私下里却听到过三人组拥有挑战第六层的实力，之前在他看来还高不可攀，但不知不觉他也已经达到了这个水准。不过男主同样不知道的是，其实为首的女孩也对他有印象，毕竟迷宫出口就这一个，两年以来他曾数次与其擦肩而过，很清楚男主是一个实力很差但却非常努力，只有击败第一层史莱姆能力的苦命。于是在此时看到男主后，男人得到了一把神奇的魔剑，看似这只是一把切牛排用的小刀，可攻击力竟完全取决于他的想象，也就是他想象力有多强，那么小刀的攻击就会有多强，别人怎么早也无法破防的钢铁魔像。可当他在心里默念自己能刺穿后，下一秒不仅真的刺穿了，更是当他又在心里想着对方会四分五裂后，他的愿望也匪夷所思的实现了。看到这离谱的一幕，这也让他的队友目瞪口呆。就在不久之前，他们还只以为男主是个菜鸟，毕竟一个两年以来都只会窝在迷宫第一层打史莱姆的奇葩，又能拥有什么样的实力？但由于官方组织挑战魔物的活动必须要四人以上，他们才在阴差阳错下组成了一队。而由于这次的活动不是第一层，而是在更深的第七层，于是在告诉男主只要保护好自己就够后，男主也乐得轻松。虽然对于第七层的魔物，他也相信自己的两大侍从可以一招秒杀，但这时却有一个问题：如果被人知道他能同时召唤神级的天使和恶魔，那么会引来什么后果，可想而知。但就在正想到这里的时候，这时他们也遇到了魔物，不过看到来者只是普通的巨石魔像。这也让他们随之一松，大姐头艾里当即表示自己一人就足以对付，他没有说大话，交战连五秒都没有到，在抓住了一个破绽后，仅用了一击他就秒杀了魔像。就在男主感叹他有点东西时，不料这时一只更强大的青铜魔像却突然出现，见此艾里也没有逞强，当即就让两个队友使用技能掩护，小光是队伍里的魔法师，再用一招泥潭将魔像给控住后，这时未来也召唤出自己的侍从，这是一只会使用风魔法的宝石兽，不仅身手非常矫健，并且他招数的威力也不可小觑。眼见两个队友成功做出了干扰，见此艾里也发动了最后一击，同样只是一击，青铜魔像的血条便被瞬间清空，只有男主好不自在。但就在他感觉今天自己可以完全不用动手时，他却突然发现一只魔物悄然间接近了两米，看到来者是钢铁魔像，他也当即试着做出干扰，但让他没想到的是伊努的攻击竟然无法破防，毕竟他也是第一次遇到这种魔物。好在这关键时刻艾里也及时赶来帮两女挡下了一击，但他的表情却再也不复刚才的从容，因为钢铁魔像是第七层最强的魔物，而在尝试用了一击后，结果竟然连他也无法破防，以为只是近战没有作用后，于是他也当即让队友使用魔法支援。然而让人吃惊的是，无论是火系魔法还是宝石兽的风系魔法，通通都对他没有作用。看到众人都没有办法，就在男主考虑要不要将两大侍从给召唤出来时，忽然却不慎碰到了一把小刀，这时男主才忽然想起这是他不久前获得的那把魔剑，官方给出的资料是他能
能在发动攻击时给予想象中的伤害。虽然男主感觉有些匪夷所思，毕竟这再怎么看也只是一把切牛排用的小刀，但这时他也只能试试。于是在让会魔法的小光进行干扰后，他也当即就在脑海中进行想象。アイアンゴーレムは破裂する。看到这离谱的一幕，这也让所有人惊呆了，当即就问男主武器的由来。而得知这是意外发现了隐藏迷宫所爆出的一把魔剑后，这也让三女都非常羡慕，事后一改之前的小觑，而是反而想问男主要不要加入他们的队伍，毕竟至今为止男主都是一个人不是吗？虽然三个美女的请求让男主很难拒绝，但又一想到自己的两大侍从后，于是他也瞬间清醒，在委婉的表示自己会考虑一下后，随即他便与三女告别，不过却是转身又回到了迷宫。他想知道两大侍从怎么想，想不想在身边多三个好看的大姐姐。然而两女的表情却已经说明了一切，不仅让露西直接爆粗口，就连一向乖巧希尔都忍不住了，他们一致认为现在这样就已经很好了，根本没必要再增加新成员。ご主人様、話はこれで終わりにしましょう。ルシェリア。それよりさ、なんでお前はいつまで経っても私のことをルシェリアって呼ぶのさ。ルシェリアはルシェリアだろ。シルフィーはシルって呼んでるじゃんか。これはまたあれか、嫉妬ってやつか。女孩怎么也没想到世上竟有人能同时召唤传说中的半神和恶魔，直到他们生死之际，男主才选择不再隐藏实力。他所召唤出的两大神级侍从表面上看似弱不禁风，可却只是随意丢了一个魔法，连迷宫最深处的恐龙都能一击秒杀。这也瞬间打破了女孩既有的观念，只因在她的印象里男主一直都是个弱鸡，平时连打倒史莱姆都有些费劲。但她不知道的是，早在不久之前男主便已经迎来了蜕变，除了一直隐藏的两大神级侍从以外，并且在拥有了想象力有多强、攻击力就有多强的魔剑后，才发现他那威力不堪入目的水球术竟可以与其融合化为魔兵剑，无论面对什么样的魔物，在他的面前都犹如砍瓜切菜。虽然两大侍从都对男主的判若两人有些吃惊，但直觉却告诉露西，男主之所以会变这么猛，一定是因为在外面有女人了。这也让希尔瞬间意识到男主不久前说想与别人组队的事情，可别说那个别人就是女人。对此希尔还是太心善，表示男主如果对他有什么不满他都可以改，但露西的暴脾气却直接忍不住了，当即就想让男主下地狱。而见此男主也只能坦白从宽，表示虽然是女人没错，但却不是他们想的那样，而是他想借由组队来提升实力，不然总是被两女保护他也有些内疚。被糖衣炮弹这么一搞，果然两女也被忽悠的找不到北，感动男主竟然是为了他们而在努力。于是借此机会，男主也当即提出能否让他只在周末时出去组队，当然他不会在此期间召唤两女。对此希尔自然是欣然同意，而很快男主就给艾莉打电话。只是巧合的是，他万万没想到其实就算组队，艾莉也只会在周末邀请他，毕竟平时都需要上课。不过总而言之，男主组队的事确实定下，到了周六那天几人便又来到了第七层。原本这里的魔物对男主来说还有些棘手，但自从发明了魔兵剑后，对他来说却完全就是吊打，没有什么不是他一击解决不掉的。不到十秒的功夫，他就直接秒杀了两只魔像。而当他回过神时，才发现三女联合起来，这时也才堪堪击败两只魔像，比起他的效率差了一倍也不止。而这也让三女十分惊讶，虽然上次男主便透露过魔剑的特殊，但这次的魔兵剑却又让他们大开眼界。也正因如此，这也不禁让他们想去挑战第八层试试。对此男主自然没有拒绝的道理，他同样想知道自己的极限在哪。接着很快他们便来到了第八层，这一层出乎意料的是，在迷宫里竟然出现了湖泊，所遇到的魔物也都是水里的生物。不过好在魔物并不算强，几人对付起来都不难，硬要说的话就是数量多的有些夸张。本来还以为这是第八层的特色，但很快他们便发现，之所以魔物的数量会这么多，完全就是因为这一层来了一个不速之客。本来出现在更底层的恐龙居然会出现在一个小小的第八层，而众人的第一反应毫无疑问就是逃。然而不出意外便发生了意外，巧合的是这时出口却被掉落的岩石给堵住了。而见此众人也只能放手一搏，再让三人帮自己打掩护后，男主也决定试试用魔兵剑对付恐龙。但让他没想到的是，会魔法的两女与其说是给他打掩护，倒不如说是在刮痧。之前他们无往不利的魔法，现在竟然连破防也做不到。不过吸引仇恨却是做到，对此男主也只能寄希望于自己的魔兵剑，看看是否能对恐龙造成伤害。但让他没想到的是，他是能破防没错，可造成的伤害却太小了些。这时他才意识到魔兵剑的极限在哪，而趁着恐龙被男主吸引的功夫，攻击最强的艾莉也抓住了机会，瞄准恐龙最脆弱的头部就是一击。然而让他怎么也没想到的是，他能秒杀第七层魔像的一击，结果却只是给恐龙开了个小口，猝不及防下，很快他就被恐龙甩飞。他尝试想站起身子，可结果却一点力也使不出来。然而恐龙又不是傻子，怎会错过这个大好时机？在这种危机时刻，男主再也顾不得其他了。虽然他有说过不会召唤两大侍从，但再不召唤他们就都要死。随着一阵七彩光芒出现，这也瞬间吸引了全场的注意。很快他们便发现，来者竟然是传说中的天使和恶魔。更不可置信的是，两人还是被男主召唤出的侍从，而此情此景也不用男主解释发生什么了。
在这恐怖的一击下，恐龙直接被打得灰飞烟灭。但没等希尔问男主有没有受伤，不想却突然被未来抱住，在感谢他的出手相救后，对于希尔天使的长相他显得十分好奇。不仅如此，连露西也被小光缠上了，他同样对于恶魔非常感兴趣，更是想直接摸摸他的头发。嫌的与男主想象中不同的是，暴露了两女的存在后，却不用他解释，众人当即就表示会守口如瓶。但他不知道的是，三女其实都是萝莉控。很快也到了分别的时刻，临走之前艾里却告诉了男主一事，下周他们大学会开放参观校园，到时请男主务必一去。而巧合的是，这也是男主想考的大学。当然要说最关键的原因，还是因为他的青梅竹马想考的就是这所，他不过是见色起意罢了。本来只是想邀请基友一起去参观，毕竟到时候还要去见艾里，产生误会就不好了。但没想到三人的讨论却被青梅竹马听到了，得知男主下周也要去后，这也让他十分欣喜。行こうと思ってたんだ。じゃあ一緒に行きませんか。うん、行く。志望校が同じなの覚えててくれたんだね。そうなんだよ。